各位晚上好，欢迎收看总编辑时间，我是杜平。日前呢，广东省疫情防控组公布了一则关于加强集中隔离的通知，其中特别强调境外入境人员14+7的21天健康管理要求，也就是说，所有从境外入境进入广东的人员，在隔离14天期间，需要在第1、第7和第14天各开展一次核酸检测。而从英国或者是其他发现新型变异病毒国家的入境人员，则需要在隔离的第4天多增加一次核酸检测。在14天的集中隔离完成之后，入境人员还需要被纳入7天的社区管理，每天都需要测量体温，向社区上报健康的情况。原则上非必要不得外出，并且在入境的第21天进行核酸检测。目前呢，深圳各区已经开始落实相关的规定。值得注意的是，此前多地出现了解除14天集中隔离之后才确诊的情况。例如，在12月29号，一名男子在解除隔离当天，核酸检测显示为阴性，但是几天之后呢，就再次进行检测的时候，结果却是阳性。针对这种情况，在疫情严峻之时，部分地区因此做出了相应的调整。经过14天集中隔离，入境人员在接受社区管理期间，还是不能掉以轻心的，还要更好的做好防护、保护自己、保护他人的工作。好，这个措施是非常的严格了。当然，这不只是深圳了。昨天我也看到北京方面的宣布，就是14+7，除了14天隔离之外，还有7天的这个居家或者是隔离。这种检测，这个是都是为了防范这个疫情再次重新燃起啊！因为特别是在这个病毒有变异的情况之下，目前中国虽然内地啊控制得非常的好，但是外部的威胁还是依然很大。好，今天的主要的新闻之一就是香港警方星期三针对一个组织策划以及参与所谓的35+。以及蓝草瘫痪香港的计划，拘捕了53人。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当天回应表示，中国是法治国家，香港是法治社会，中央政府支持香港警方依法履职。香港警方星期三清晨进行执法行动，来自国安处、刑事总部、总区重案组及机动部队的1000名警员搜查了全港72处地点，拘捕53人，年龄介于23到64岁。警务处表示，行动针对一个组织策划及参与所谓35+及蓝草瘫痪香港计划，被捕人士中有6人负责组织策划，47人参与。警务处指，有关计划的目的是要在立法会取得过半，也就是35个席位，令特区政府停摆，涉嫌触犯香港国安法第22条第3款颠覆国家政权罪，迫使特首下台，令到我们的政府停摆。这些正正就是根据了我们的国安法第22条的第3项里面所提到的。另外，警务处表示，调查还发现计划主办人有现金赞助参与者，涉及金额从4000至29万港元不等，又强调被捕人士的行动具有连续性。警务处也澄清，行动中向4间传媒机构送达由高等法院发出的物料提交令，只涉及机构及涉案人士的交易，不涉及采访资料，未将有关传媒机构视为证人。另外，警务处也不会针对出险期间投票的市民展开刑事调查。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在回应时强调，香港警方逮捕了一些涉嫌违反香港国安法的人，同时声明香港警方的行动是必要和必须的。香港警方呢，逮捕了一些涉嫌违反香港国安法的人，而且呢，也声明警方的行动是必要和必须的，特区政府绝不容忍颠覆国家政权的罪行。那么中国是法治国家，香港是法治社会，我们支持香港警方依法履职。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这35个被捕的人呢，实际上就是在去年的时候，在立法会这个预定的立法会选举之前，他们自己搞了一个这个所谓的叫什么一个另外一个选举，实际上是叫初选，
这个初选呢是非法的，它不是法定的这个程序，所以呢就当时在警告之下还依然是这么做。实际上他们是有他自己的图谋，实际上就是想篡夺这个立法会的主导权，篡夺了立法会主导权之后呢，再来就是否定所有的议案，包括比如说预算啊，瘫痪政府，让政府没办法运作。那么在这是在国安法这个生效之后的一件事情，这个事情呢当时也是沸沸扬扬，所以大家都认为说这样一这其中的很多人其实都是搞法律的，知法犯法，那这个情况就非常的严重了，而且他的目的是非常的应该可以说相当的邪恶的吧，也意思就是他就是要拦炒香港，就是要把香港搞乱搞瘫痪，这个呢篡权，然后把香港搞，然后再做其他事情。所以现在就是国安法在这个时候采取这个行动的话，我觉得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因为香港过去几年时间里面其实都是应该乱的不能再乱了，再加上这些这个逮捕的这50多个人实际上有不同的劣迹，那然后当然他们逮捕的理由就是在这次的所谓的这个选举当中啊，他们自己筹划的那个选举引号啊，就是采取了那样的一个行动，这主要是违反国安法所规定的那些事项，包括比如说用这样的一个非法的方式来推翻或者是这个颠覆国家政权这样的罪名。那么如果说这次的行动是非常的这个必要的话，那么我觉得将来就是类似这样的行动应该发生的几率就会比较少，因为过去都认为说这个事情法律上没办法追究，那么在香港好像是一个法治社会了，法治的城市，但是类似这样一个大家都感觉到是违法行为的时候，你没有一项法律可以追究他的责任，过去一直是存在的，有了国安法之后才有这样的一个武器来对付他们，当然对香港未来的稳定我觉得是有好事情的，可以说对其他这些人是一个很严厉的警告。好，在美国方面呢，就是美国佐治亚州参议院席位补选点票正在进行当中，据美国媒体报道说已经点算了98%的选票，显示民主党候选人沃诺克拿下了其中的一席，另外一席呢则是悬而未决。与此同时呢，美国国会在6号召开联席会议，正式确认总统大选的结果。总统特朗普呢号召支持者到华盛顿集会抗议。我们现在马上去现场看一看。In world history, first, they believed in moral principles that are the compass that help us do the right thing rather than the wrong thing.自美国大选之后呢，在华盛顿举行的第3次支持特朗普抗议美国大选结果的集会，那么这些特朗普支持者在5号抵达了华盛顿，华盛顿市政府也加强了安保措施。前2次集会当中呢，都有特朗普的支持者和反特朗普的民众以及警察发生了冲突。这一次抗议预计呢，规模会超过之前的2次的集会。美国总统特朗普曾经在社交媒体上多次呼吁支持者6号在华盛顿进行集会，抗议民主党盗窃美国的选举。好，有关的事件的最新的事态，我们现在马上连线本台驻华盛顿记者程令南。令南你好，我知道你应该，我看到你在这个现场啊，就是看上去还是比较平静，但是你现在掌握的情况什么样？这些支持特朗普的这个示威者下一步会什么样的一个行动啊？令南。你好，杜先生。那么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在首都华盛顿白宫前面的这一个草坪上面，大家可以从画面当中看到，已经是至少有数千名的特朗普的支持者已经聚集在这里，特别是有越来越多的支持者已经到达现场，有支持者呢甚至是在今天清晨的5、6点钟就已经准备进场，需要排队进场来等待特朗普待会出来演讲。画面当中大家可以看到，这一些支持者呢，我们了解到的是来自全美的多个州份，比方说加州、路易斯安那州
德州，很多这一些州份的民众呢，都是前来首都华盛顿，为了给特朗普表达支持。那么很多的这些支持者呢，都是挥舞着支持特朗普继续担任总统的这些旗帜，也有的支持者呢是挥舞着标语，比方说是抗议拜登当选，以及指控这一次大选呢是存在舞弊的现象，认为民主党呢是采取了舞弊的这样一个措施来赢得这一次大选。那么呢，很多的民众呢，都是并没有过安检的，所以这些民众呢，到底是有没有佩戴武器，我们是无从得知。另外呢，活动主办方呢也建议这些民众呢是佩戴口罩，但是从我们现场观察来看呢，并没有很多的民众是佩戴口罩。那么现在在我后方的那个舞台上呢，是已经有特朗普的支持者在进行演讲。那么特朗普在今天早上的11点呢，稍后呢将会出来演讲，所以现在很多的支持者呢都是期待在现场观看他的演讲的。现在先把时间交还给你。好，谢谢令南。然后另外一方面呢，就是美国国会将在6号举行联席会议，正式确认去年大选中各州的选举人票的结果。由于特朗普的盟友扬言会提出反对，再次挑战大选的结果，这是本来只是走过场的联席会议呢备受瞩目了。不过呢，由于民主党控制着众议院，所以共和党人阻止拜登上台的策略基本上是不可能实现的。根据联邦法律规定，国会需在6号召开联席会议，打开各州提交的密封认证书，其中包含选举人团投票记录。身兼副总统与参议院议长之职彭斯将按照州名的字母顺序打开证书，交给参众两院的两党代表唱票，之后宣布结果。如果要挑战选举人票结果，需至少由一位众议员及一位参议员共同提出。两院议员会分头展开最多2小时辩论，然后再表决。反对议案要在两院都获得过半数支持才算通过。由于目前民主党控制着众议院，料将反对任何异议，所以对共和党人来说，异议成功的机会微乎其微。早前有共和党人提出诉讼，寻求扩大主持确认仪式的副总统彭斯的角色，允许他拒绝接受一些州的选举人票结果，但已被法官驳回。事实上，彭斯的角色纯属仪式性，无权影响选举结果。共和党人想借联席会议阻止拜登上台，相信只是缘木求鱼，徒劳无功。傅红明是综合报道。好，美国也就是现在这个时候，差不多还有几个小时之后吧，他们开参议院和众议院联席会议啊，这个最后的确认美国总统大选的结果。这个结果呢，不可能有什么意外的，拜登肯定是被确认为是下任的美国总统，毫无疑问，特朗普肯定会输掉。但是特朗普明明也知道这个事情是扳不过来的，是不可能翻盘的。特朗普的支持者，包括他的共和党的议员，也明明知道是不可能翻盘的，但为什么要这么做？我觉得就是这是一个政治嘛，这就是政治。也就是说，特朗普一定要维持他自己的这个支持者，要把拜登未来4年时间的这个执政，要让他感到很难堪、很难过啊，很多的事情没办法达成。你看，在佐治亚州这个参议院议员的选举当中，拜登和特朗普亲自到场去拉票，这就表明双方其实不只是着眼于现在这样的一个选举的结果了，而是着眼于4年之后，也就是在4年时间里面呢，这个特朗普的支持者依然还会把他作为美国的总统来看待，虽然不可能在白宫了，但是有可能会是白宫之外的另外一个总统。也就是说，美国将来从1月20号开始吧，美国从1月20号开始应该两个美国，两个总统，就是特朗普这个管理，或者说这个是那个7400多万的选民，包括他们的家属和支持者的这个总统。那拜登嘛，当然是民主党总统，所以这两个总统，在未来4年之间的相互的斗争还有的搞。也就是说，这次在参议院和众议院联席会议上的所做出的最终的决定，绝对不可能说是这次政治斗争的结束，而且可能是新一轮的，也许是更加丑陋的政治斗争的开始。所以呢，还是有好多戏可看，尤其是今天在参议院和众议院里面也有好戏。为什么？因为支持特朗普的这个共和党议员听说要拿出大量大量的文件来证明这次选举民主党是舞弊的，特朗普一直在号召他的支持者一定要在白宫，在这个白宫之外要搞出一些事情出来，搞一点正事出来
啊，这个他可能在政治上才会满足，反正他永远是政治舞台上的一个焦点，即便没有人把他作为焦点，他依然是焦点，况且还有7000多万的选民把他认为是美国的总统。所以呢，美国选举的结果是有了，但是政治共识到现在为止不可能有，4年时间也不可能有，4年之后呢，我觉得也是很难。好，下面的新闻呢，是伊朗总统卢哈尼6号表示，如果美国新政府决定停止破坏美伊之间的关系，那么回归核协议呢，伊朗就会对此表示欢迎的，并且准备好返回核协议。卢哈尼当天在内阁会议上发表讲话，说如果美国新政府停止制造麻烦，伊朗对此表示欢迎。六号是乌克兰客机在伊朗被误击坠毁1周年。卢哈尼说，正在和乌克兰政府协商，伊朗准备赔付每一个遇难者15万美金，相关肇事者将在法庭接受审判。هر کس تبعه هر کجا هست، چه ایرانی چه غیر ایرانی، همه رو مساوی ما حساب کردیم. همه به طور مساوی $150,000 به عنوان خسارت مد نظر قرار دادیم.卢哈尼对经济发展很有信心，并相信新的一年伊朗每天将卖出230万桶原油。ما مصممیم که در سال آینده روزانه ما 2,300,000 بشکه نفت و بیانات بفروشیم. گفتیم این تصمیم ما هست. قدرت این کار رو هم داریم. 凤凰卫视李维珍卡姆森德黑兰报道。好，现在请看凤凰卫视记者报道的其他的重要标题新闻，然后呢再休息一会儿，再回到总编辑时间，我们稍后再回。欢迎回到总编辑时间，我是杜平。据路透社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星期二签署了行政命令，禁止美国企业和民众与这个8款中国应用软件的相关交易。中国外交部6号回应指出，将采取必要的措施来维护中国企业的正当的合法的权益。路透社引述美国政府一名高层官员表示，总统特朗普周二签署了一条名为解决由中国公司开发或控制的应用程式和其他软件造成的威胁的行政命令，禁止美国企业与个人参与8款中国企业开发的软件交易，当中包括蚂蚁集团旗下支付宝、腾讯旗下的 QQ、微信支付和 QQ 钱包、金山软件旗下的 WPS Office 以及多个文件传送和处理应用软件。报道指，行政命令定在45天后生效，美国商务部需要界定禁止的交易范围，但当局计划在特朗普在本月20号结束总统任期前确认禁止哪些交易。但路透社的分析指出，特朗普政府下达的禁令可能如之前美国商务部禁止微信和 TikTok 的交易命令一样，会被联邦法院封杀。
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在回应时强调，这是美方泛化国家安全概念、滥用国家力量的又一个例证。我还想说，科技技术的发展，科学技术的发展，它应该是一种向善的力量，向善的力量。那么它应该服务于全人类的进步和福祉，而不是以意识形态来划线，更不能成为政治操弄的工具。华春莹又说，另一方面也显示出现在的美国极度不自信，中方敦促美方要切实尊重市场经济和公平竞争的原则，中方当然将采取必要措施来维护本国企业的正当合法权益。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特朗普总统的任期还有两个星期，两个星期我估计可能真的要省着用了，这个权力越来越快，就是很快就要结束了嘛，手上的这个可以使用的东西越来越少，所以呢，最近一段时间里面，你看他针对中国所采取的措施，基本上隔两天就有一个行政命令，但是这个行政命令呢，就颁布下去之后呢，也不见得能够得到落实，因为你快下台了。你这个行政命令也不见得真的是符合美国本身的利益啊，包括比如说不久之前他宣布的对中国在三大电信公司在纽约上市的事情，说不准中国电信公司在纽约上市了，到最后过了几天之后呢，然后就开始纽约这个证交所就做出了个决定，说撤回这个除牌的那个决定嘛，把反正是颠三倒四呢，搞来搞去。因为他整个的行政命令，他就是在乎呢，是出于他自己本身那种情绪性的东西。这一次对中国的八款那个，应用程序，也就是手机那个 APP， 做出这样的禁令，对美国政府来讲有什么意义呢？是不是就是说美国现在找不到任何一个可以再对中国采取强硬措施的领域，或者已经没有了？特朗普是不是子弹用完了呢？他用的太过分了。到最后现在给人家看上去就一个那么堂堂的总统，对这样的一些小事情还做出一个行政命令，是像总统吗？但是我是觉得他肯定是希望大家都认为他依然是总统，所以呢他不断的发行政命令就表明他还是总统嘛，所以他现在迷恋权力已经到了这样一个歇斯底里的地步了。反正就是我是觉得这个行政命令实际上是一文不值，因为说实话这八个所谓的 APP 跟美国人本身关系也不大，那主要的用途还是在中国内地，有什么关系呢？所以他颁布了这个行政命令之后，只不过是显示他自己的存在，绝对不可能给美国带来什么利益，反而给美国带来更多的一些麻烦。好，下面一条新闻的是，海湾阿拉伯国家合作委员会呢，五号在沙特阿拉伯召开首脑会议，签署了联合声明，沙特、阿联酋、巴林和埃及呢将全面恢复与卡塔尔的外交关系。我们去看一下报道。在沙特阿拉伯的沙漠小镇欧拉，沙特阿拉伯王储穆罕默德在场外迎接参加首脑会议的卡塔尔国家元首塔米姆，两人一同步进会场。东道主穆罕默德在会议中指出，海湾国家需要团结一致应对外来挑战，当中特别是伊朗的核子及导弹威胁。穆罕默德又感谢美国和科威特的斡旋努力，促成本次峰会落实签署联合声明。联合声明指出，三个海湾国家沙特、阿联酋、巴林加上非海湾国家埃及将全面恢复与卡塔尔的外交关系，并形容各方的关系是坚固和稳定。而在签署声明之前一天，沙特决定重新开放与卡塔尔接壤的陆路口岸，这一步被视为是本次首脑会议的基础之一。在2017年6月，由于沙特、阿联酋、巴林和埃及认为卡塔尔与伊朗和穆斯林兄弟会的关系过于密切，破坏了地区安全和推动恐怖活动，因而终止双方外交关系，并向卡塔尔实施制裁，当中包括封锁所有海陆空运输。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沙特阿拉伯现在在这个海湾国家里面，甚至在整个中东地区，他一直在体现他自己的领导能力啊，所以对这个卡塔尔的制裁3年多前嘛，也体现了他的力量很强大。但是现在呢，还是不得不要改变他自己的决定。我觉得就是海湾国家真的是不够团结的，这个很多的问题都出在他们自己本身。好，最后请你浏览一下世界其他媒体的主要的新闻报道。今天的总编辑时间就到这儿了，感谢您的收看，明天同一时间再见。